我姐没说什么吧？我一个大男人，你还怕我吃亏啊？我看她刚刚吃饭的时候不太高兴，怕为难你们。刚才聊了2句，发现以前还见过。不过只有一面之缘。他是我一个同学的朋友。7中。对。你上7中那会儿已经是全国冠军了吧？是的。那个时候我还受邀去你们学校做过汇报演讲呢。真假的？什么时候？在你上小学的时候。倚老卖老。妈。吴老师。小林，会开这么晚让你久等了。不会。好，到楼上聊吧。哦。小东啊，你也过来。小果，哎，你们一起到书房。好，马上。快。我来吧。啊，我。帮我拿个盘子。你干活真是比我利落多了。打工的时候什么都干过，你要是再给我点时间，我还能给你弄出造型来。你可真贤惠呀！走吧，别让你妈妈等太久。哎，等一下啊，在我们家呢，我爸听我妈的，尤其是我的事情，你懂吧？我妈这个人其实挺讲道理的，而且她不会当面给人下不来台。哦，如果一会儿她要是提过去的事情，你就听着，不要跟她争论。而且我哥说过，他因为你老师已经对你改观不少了。好，走吧。还有，那个，我妈其实挺宠我的，而且最怕我撒娇了。一会儿我就看情况呗，如果情况不对，我就马上撒娇，你就不要说话，把所有的问题都抛给我，好吗？知道了。啊，等一下，也没有什么，反正还有我哥嘛，先上去。最后一句，等一会儿，不管我妈说什么，都不代表我。反正，我这辈子是认定你了。进来吧。干什么？啊，让小莲坐我这边。哦，这都是他切的，切的好吧？你看摆的多好看，是不是？知道小果为什么这么紧张吗？哦，我不紧张。好了，妈妈不会吃了它。
让我们好好说两句话。你们说嘛，我吃水果。阿姨您说。上个月我们第一次见，你过来敬茶，那时我就看得出，小果特别想为你说话。所以坦白讲，我就在观察你。可以说，为了小果，你的每一场比赛和赛后采访我都看了，包括你老师到场那次。你在场上的鞠躬是我对你印象的一个转折。9球公开赛，我也看到了。看你哥干什么？打什么信号？没有，在您面前不敢打信号嘛。姨妈，没想到您也看了。对呀，不看的话，不知道你们这帮孩子这么怕我。你在场上的英文很出色，一个人没有家庭做后盾，留学会不会很辛苦？还好，总的来说，吃过的苦都值得。很了不起，没有家庭的支持，真的很了不起。小天回来之前，我对你的学业并不了解。他回来后陪外婆住了1星期，全天都在说你的学校、你的专业，我听了也很开心。妈，他真的特别用功。我们认识那会儿吧，1个星期也就见1、2天，对吧？全都是在忙学习。哦，哦，是说前年？好了，阿姨说完了。阿姨，感谢您愿意给我这个机会，一个愿意重新看我的机会。这是你第2次给我敬茶，上一杯没想喝，这一杯倒是喝得很开心。说完私事儿，我们聊点别的。我们聊点室内运动会的事儿，不算公事儿，随便聊聊。我妈就是3句话不离工作。姨妈，您是看我们2个负责人在这里，难得的机会，不说工作很吃亏吗？没大没小。这次室内运动会台球有以下几个项目：女子6红球斯诺克、8球、9球都是个人赛；男子斯诺克个人8球、9球斯诺克团体，一共7个项目。我想听听你们的想法，报名想法。我就是9球嘛。除了9球，台协还想选你打6红球斯诺克。目前这个项目没有别的选手，想让你去。6红球斯诺克。虽然我从小跟我哥学台球，斯诺克没问题，但是这个，妈妈和你单聊。哦，除了斯诺克，我知道你几乎不参加别的项目，但这次运动会不一样，团体奖牌数量很重要。我明白，您让我报哪个我就报哪个。好，明天找你单聊。好。阿姨，我听您安排。斯诺克个人和团体是你的主项。对，我会报名。你在国外9球的成绩，大家有目共睹。没问题，9球我也报。8球还有力气兼顾吗？只要能选上我，我全打。不是，
这样消耗太大了吧？那万一到时候连主项都保不住怎么办呀？这要看小莲自己的意思。您当面问他，肯定说没有问题啊。就算是能力再强，也不能用到油尽灯枯吧？我只是问问他能不能胜任，最后的名单还要等教练开会最后确定呢。只要他想去，肯定能上名单呀。没有他不擅长的，只有他想不想打，对吧？小果对你信心很足啊。我没问题。行吧，但是一般像这种打多项的，到时候肯定会有某一项成绩不那么好，那你可不能怪他。当然不会，人家都答应了，你一直担心什么？我就是怕他旧伤复发。既然有实力，那就都上吧。您放心，我会尽力拿下所有名额的。但你还是先跟你们俱乐部的医生聊一下吧。知道了。姨妈，您最近都在忙运动会的事情吗？对，不光是忙台球，还有其他项目忙着在开会，忙着组建教练团队和国家队呢，但忙得开心。我是台球裁判员出身，这次台球能成为正式项目，很高兴。好了，阿姨还有一些公务，今天不便多聊，欢迎你常来。没问题，这段时间我先忙训练，等大赛之后，我再来拜访您和叔叔。提前恭喜你，中国台球队队长林逸阳。这是吴继明投票的结果，刚回来前得到的消息。你用行动和成绩征服了给你投票的所有人，大家都希望新一任队长林逸阳能带领中国台球队走向更新、更辉煌的时代。加油！是说阿姨回来前，怎么还特意给我打电话，叮嘱我留下来？没想到是为了这事儿。恭喜！谢了，今天。没有，我太开心了，真的特别开心。你说我妈怎么那么能忍呀？忍到最后才讲。我也没有想到。走了。以前没想过，有一天能和你一起站在这里。谢谢哥，专门叫天天回来。天天这事儿，要谢他自己。你能搞定我弟弟，很有本事。不是你叫他回来的。我一跟天天说回来帮林一阳搞定家里人，他二话不说，没有耽误1分钟，收拾完行李就回来。算他还有良心啊！你们俩去庆祝吧，我回北城了。走。
去个地方，什么地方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到了。嗯？来了，等你半天了。你不会是买摩托车吧？等着啊，我把车给你推出来。嗯。送你个礼物。什么？摩托车？什么？没有东西啊！这不是我赫尔公寓的钥匙，这是你的钥匙串，有印象吗？有啊！你不会是？什么时候去？什么时候住？你把它买下来了？当时买的太着急了，全款不够，就贷款买的。不过等今年年底，差不多也就还清了。不是，你买它干嘛呀？你又不过去住，这不是浪费钱吗？你回国那天，拉着行李箱下楼的时候，特别舍不得的回了洗衣房看一眼，还拍了照，记得吗？啊！结果照片拍糊了，你还让我回去再给你拍一次。那个时候我就决定，等毕了业发展好了，攒下的第一笔钱，就是要把那个公寓买下来，最好是同一间。要是不行的话，也要在同一栋楼里买一间。你怎么都不跟我说呀？送人礼物哪有提前说的呀？那我们下次回去做一个手续。这间房子就是你的了。你什么时候买的？在打第一场比赛的时候就开始攒钱了。你这个大傻子，你应该跟我讲的。你这样就不用贷款了，我有比赛的奖金，我们可以一起买呀。那还像什么话呀？那怎么不像话？这个人可真能造钱，哪有你这样的？要买房子肯定先在这儿买，谁会买一个不常住的嘛？这里的？嗯。你是说婚房吗？不是。